所以这个周立盘的这个故事呢，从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到了有两件事可以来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一种说明。这两件事是哪两件事呢？第一件事的是什么呢？第一件事啊，就是说明啊，我们现在看到很多人说啊，师父啊，我觉得自己的善根的根性很差啊，或者呢，我没有天分，记忆力也不好，我什么都不好，我怎么能够学佛呢？我能够成阿弥陀佛吗？我还能够成佛吗？很多人会常常有这种的疑问啊，佛法很深妙，我们没有这个机会，我们没有这个身份去学习啊，我们没办法，我的记忆力很差，我比谁更笨，比什么样没有用。其实在这个地方，周立盘的这给我们一个很好的样子，视线证明，像周立盘的这样的根性这么差的人，记忆力这么差的人，你想一想，你跟他比如何？你跟周立盘的比如何呢？你比他好多了啊。周立盘的那个根性，那个记忆力，你想一想，我们比他很多了啦，几百倍了。他能够实现正果成就，我们为什么不行呢？佛常常讲，你本来呀，都是皆有佛性的，你都能够成就的。不要看扁自己，不要看轻自己，你自己能够成就，别人怎么看你，那个不重要，最主要的，你有这个心。周立盘的就是有这样的心态，所以你看他成就了。像他这么差的记忆力，你想一想，他都有这种的成就，我相信我们会比他更成就。怎么成就？他能够证得阿罗汉果，那你们呢？到西方净土成佛了啊，地位更高了，不得了啊！你还是犹豫什么呢？没不用犹豫的。哦，那个修行最高的、最难成就的就是什么？就是成佛啊！佛都能够成就，那外面的这些那就容易办了啦。什么地位啊，什么财，什么这个富贵啊，这些那个很简单的。哦，佛不用教。其他宗教都会教你的。佛啊，这种的果也很难成就，你都能够成就。阿弥陀佛今天建立西方极乐世界，不是给我们说，哎呀，我要去那边享受。不是啊，我们去那边去学习的啦，将来要度众生的啦，啊，不是去那边我要住大房子就得大房子，我要去玩的去玩，不是这是学习的啦。哦，所以很多人说阿弥陀佛那边不得了，我去那边好好享受啊，享受完了我要到这个世间享受。哎呦，哪有机会享受啊？你到那边你不用功你也丢脸呢，你也没面子啊，人家在用功你在那边打个睡，你不是很没面子了吗？哦，所以啊，这个道理我们一定要知道，周立盘的就是一点个性。第二件事呢，我们大家都知道，舍利佛在佛弟子当中是代表什么？也特别是在这一部经，智慧第一啊！你看舍利佛有这么好的智慧，我们跟舍利佛尊者比起来如何？大家也知道，大家也清楚哦。我以为你们哦，我比舍利弗更厉害。哦，这个道理哦，我不知道。嗯，舍利弗，你看，地慧这个智慧第一的，你看，舍利弗都念阿弥陀佛了，你说你要不要念阿弥陀佛？
从这个角度我们看一看，你就明白了吗？哦，人家都念阿弥陀佛，你还不念阿弥陀佛，还绕一大圈。但是这个缘啊，还是啊看个人的缘啊。像前几天有人问我，师父，我念观世音菩萨的名号能不能往生？当然了、啊，可以啊。为什么呢？只要你把所学的这些通通回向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照样来接你到西方极乐世界。不可能啊，阿弥陀佛说，诶，你要我接你到西方极乐世界，你不念我的名字不行，一定要念我的名字。哦，啊，既然你念观世音菩萨，你就请观世音菩萨来接你吧。阿弥陀佛没有这样讲吧？如果阿弥陀佛这样讲啦、啊，那这个那么干脆就不用念了啦，也不用到西方极乐世界去了，没必要了。哎，我们今天就是因为看到西方世界不一样，所以我们要到西方极乐世界。这个就是看个人啊。哦，有人问我师父，动不动要劝人家啊，这个我是鼓励了哈哈，去不去是你们的事情了。哦，我该说的我已经讲了嘛，啊，对不对？哦，这个就是吉祥话，不是不吉祥。所以呢，你说我们还不要念，要念呐、啊。所以有时候我遇到几个同修啊。我问他，你有没有念佛？哎呀，师父，现在哦是非常时期。为什么？现在是赚钱的时期啊。这个念佛以后的事。我说工作赚钱，你是也可以念佛啊。哎呀，太难了，以后师父我一定来念阿弥陀佛。哎，不久以后，哎，他家里抱了一个孙子。因为念佛，哎呀，师父现在很忙，为什么？哎，我儿子哦，娶了一个太太，今天抱了一个孙子，我现在很忙啊，照顾孙子啊，我哪有时间呢、啊？啊，不念佛啊，不念佛，等以后全部已经处理好了啊、哦，全部孩子长大了，孙子长大了，哎，那个时候啊，我就静下来跟师父来念阿弥陀佛。我告诉你，来不及了。那个时候不知道你先走还是师父先走哦，这个很难讲哦。今天能够做的，不要等到明天。你看祖师大德，从印光大师、藕益大师、莲池大师这些祖师大德，通宗通教，通通都放下，后来呢，老老实实念这一句阿弥陀佛，什么原因呢？大家都知道嘛。特别是临时法，这个临时大师，临时大师后来讲了一句话，讲了什么呢？三藏十二部，下面呢？饶给别人悟嘛，八万四千行。嗯，你看，老老实实自己念阿弥陀佛，后来成为我们净土中的祖师大德，都是表演给我们看的。哦。所以从这个地方我们一定要了解周立盘特他有这个心，我们一定要有这个心，这个心代表是真心真意的。那我们念佛是用真心还是用虚情假意的那种啊，那自己最清楚的、哦、这个简单把这个周立盘特做一个简单的介绍，这两件事给我们鼓励。那接下来我们来看周立盘特在这个佛弟子当中，大家称为他是什么呢？是什么呢？就是义特第一，困学成功。特就是特别的义务。为什么呢？因为他周立盘的啊，不管在什么样的环境，虽然很难受，在这个困境啊，在这个逆境，遇到种种的这些的折磨，加上自己的障碍，
他从来都不会放弃。你看他的哥哥赶他回家，种地放牛，他都不肯回去，那种学习的心态，而且不断的继续努力，用功精进。像这样的人，我们值得来学习，像这样的精神，值得我们来效仿。人家都能够成功了，我相信大家也可以。这个就是周立盘特啊，在这一段里面，啊，在这个佛十大弟子里面的代表，为我们说明啊，非常的清楚，啊，这个啊，简单为大家介绍这个周立盘特这个本来，啊，所以这个因缘果报啊，大家一定要好好记得啊，周立盘特啊，非常难得。啊，做一个示现给我们看，像他这一类的人，在这一部经《弥陀经》里面，是代表什么？代表什么呢？代表什么？嗯，你看他为什么回复，而且最后证得阿罗汉果，他代表什么呢？一个字，嗯。他的专心，哦，而且这个专从他的真心正义而发出来的，哦，只要你真的专注，啊，你把你的精神意志集中在这一句名号，你都会成就的。他就是表法这一部经，《佛说阿弥陀经》。好，这个是周立盘的